这里是 Munchie Madness， 今天带给大家我的蛋奶素食。我先介绍一下，这个是西红柿、鸡蛋、辣子、盖浇裤带面，好长的名字。这个是寿桃，这个是芝麻饼、芝麻糖、芝麻糖饼吧，大麦茶。然后这个是醋溜白菜，这个是清炒西兰花，给你们看近景。我们来看一下做菜的过程吧。这些是材料，西兰花、番茄、鸡蛋有8个，我把卖鸡蛋的打死了。然后这个是芝麻糖，这个是寿桃，蒸着吃，看，哇，喵喵。这是白菜，这是剥好的蒜，这个是裤带面，看，这个是配料表，素的，这个也是素的，有兴趣可以暂停。这个上面虽然没有标，但是这种芝麻软糖都是素的，它不会添加动物成分，就是那种棕的糖浆，然后熬了之后和芝麻粘在一起。现在先把寿桃蒸上，摆上，先切西红柿，切西兰花，切蒜，寿桃好了，开大火，蔬菜油，拨蒜末进去，炒香，撒盐，翻白菜。酱油，盛出来，醋溜白菜，继续开大火倒油，放蒜末，放焯过了的菜花，
盛出来。清炒菜花，清炒西兰花，开大火倒油，倒鸡蛋，我是喜欢一次性倒完。把鸡蛋盛出来，哇，看这鸡蛋，面条沥干，然后拿凉水冲一下，蒜末，下西红柿，加油辣子，这个在我第1期蛋奶素食里面有提过，楼下一家店买的，也是素的。里面加了油辣子，现在把面条也加进去，我直接上手。加盖焖就好了。欢迎回来。那既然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开始吃吧。好，先吃这个。好烫。做了白菜，这白菜真好吃。把酱油倒完。辛苦做那么久的菜，就是为了这一刻，能好好吃一顿。
翠绿白菜吃完了，我要尝个寿桃，这个可好吃，中间是豆沙，看，从这里掰开，哎呀，它外面这个皮包豆沙这个部分特别的有嚼劲，好吃啊！太好吃了。倒茶喝，大麦茶，这个是配料，有兴趣可以暂停。我之前还往里面扔了几颗冰糖，然后它现在已经化了，好好喝。只加起来一点点。春炒西兰花吃完了，我再吃这个寿桃。